你这真不行。跟我打，你太嫩了！这里有个顶神。我操，什么讲话情况？我操！倒是识趣儿。哎，要不住！哎，有了，搞了！好。搞个小猢狲，敢捉弄你！你以为俺是猢狲吗？定叫你知道。你觉得俺是猢狲吗？对不起。时代变了！哇塞 ！Let's go baby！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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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我这才是俺老孙真正的实力！难打也不着。没事，不着急，咱看一下上面有没有人。不着急，不要着急，不要着急。但是咱没法切刀，等着要是能切刀会更好。出发！这个世界实在是太美好了吧！没事，给他演一波，给他演一波。哎呦，怎么办啊？怎么办啊？我好怕呀，怎么办啊？哇，那打我可以，别打我。OK， 他打我了对吧？正大各位，走死了你！走！换个蛋，等我一下，不能打了，好能打了！正当防卫，知道吗？不如多学习点法律。走！老朋友，老朋友来了！你好，我的朋友。那好，想我了吗？宝贝儿？想我了吗？快说想我了！快说！哎，直接定神，你算个屁！我靠！定神，你算个屁！我错了！爹，我错了！你妈了个！啊，定神，你等我一下，我换个蛋。死吧！太简单了！就这！你也想学 UZI 的跳绳课？我找你们那个光之了，光之在哪儿？光之了。施主，算了，不如放下棍法，也同我学点佛法。学佛法俺不是很会，但是我还是略懂一点。枪法。定神！光之，你又不认得我了吗？光之，我操！这个好光之。哦，换个蛋，等一下，换个蛋。光之，你不认得我了吗？不费力就能上山上水啊！我给你瞧瞧，这是什么东西，哥？你瞧这是什么东西？见过吗？见过这个东西吗？这！哎呦，这！你这个，你知道吗？这个已经过时了。像咱这个，黑金宝，等着我了吧？等着我来营销这事，我操！我知道现实生活有太多特别的事，假如你看到了我，也不要太过冷漠，我多愁善感。顶住了，然后等一下换个蛋。等一下，能顶住不能？哎，太简单，打你，轻轻松松。哦，等一下，然后换个蛋，不要急，不要着急，等我一下。你瞧，有计！哎呦，吓死我了！哥哥，你吓到我了，哥哥，你吓到我了，哥
哥哥，哥哥，哥哥，你知道什么叫美美式居合吗？哥哥，哥哥，我先给你净个身啊，别着急，我换一下。哦，好的。是不是啊你？是不是？是不是啊？是不是？还在那给我叫，你叫什么叫？再给你顶个身就老实了。再给你顶个身就老实了。来，这怪厉害吗？啊，就这点能耐啊！阿弥陀佛，精致高啊！口红中终于响了！哈哈。又有外面的老爷们过来了，给我带新宝贝啦！看不见样貌，纯度很高我，能闻到那股骚味儿。是可卡因。哦，给你编个好东西看看。是你把那袈裟藏起来了。我把那袈裟藏起来了，快还给了！你叫谁还？你叫我还啊？你叫我还啊？我给你表演一下，有点小强好不好？等一下啊！来，来叫，来叫，再叫！换个枪，快！看，看蛋，洗个蛋。哎，去死！等一下啊！现在是无敌了。我换个蛋。死不死？这都不死，这要不死。OK， 我顶个身啊，等我换个蛋，顺便看看你的蛋。掉不掉？不要着急嘛，对不对？不要着急，我现在顶不了身了，但不代表你死不了啊，对不对？太帅了，咱。OK。我今年270岁，空成了几百件袈裟，怎么都有。